跟住我哋一齊行入一匯居啟德學生公寓啦。一匯居啟德學生公寓係中原投資旗下品牌，專為在港全日制學生打造嘅舒適共居空間。而家參觀嘅係標準3人房，面朝西北，面積300平方尺，個個都有自己嘅休息同學習空間。公寓仲配備家居、水電費、管理費、WiFi 全包，每周有專人清潔房間，仲有24小時保安系統，住得安心又放心。公寓地理位置極其方便，行路6分鐘到宋皇臺港鐵站，10分鐘到啟德站，附近超市、便利店、商場全部幾分鐘就到，住得舒服先至可以學得開心。中原服務包仲提供租住流程指引、行前準備、到港接送、證件開戶、交通卡辦理等一站式支援。浴室內外配備2個洗手盆，朝早唔使排隊，超大浴室乾濕分離，智能馬桶同浴缸樣樣齊全。另外仲包含超過4萬尺共享空間，有廚房、溫習室、健身房、遊戲區，想溫書、想做運動定係想 relax 都冇問題。仲有定期康樂活動、職業發展講座，可以認識新朋友，融入香港生活新節奏。留言公寓拎詳細租住資訊。我哋下一站去邊呢？當然係揾香港中國旅行社。